面粉、面包冰冰箱，错误示范超可怕。面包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吃过，就拿出来，我以为我弟买芝麻吐司，比奶薄沙掉，霉菌当芝麻。有过期没过期，TBR 也知道。所以你不要以为你家里的面粉很好哦，烤出来那欧式面包很硬，是好的，其实是不对的。今天晚间9点，东森超市33频道，妈妈好神君，淑女家务事。